有这种声音，一般都是这种链条松了导致的。你看，用手指这样动一下都有间隙了哇，但是呢，启动起来它的声音还是蛮大的。这个发动机，我一看这个纸垫就是被修过的。那我们拆开这个正时盖来检查一下这个死龟链，看一下有没有磨损。这发动机保养的真干净，就是有这种啷啷声嘛，手拨动一下，这个异响还是蛮明显的。这个链条呢，也是车主自己购买的，你看买了有一段时间了，就是没有安装，放热器都已经打结了。但是装这个链条呢，我是不喜欢截断它的哈，拆开直电机这边直接串上去即可。用橡胶锤敲不动的话，可以用梯形扳手从对面敲过来，只要定位下松了，一般这个盖就打开来了。拆这个齿电机呢，有专用的拉码，就尽量用专用的拉码，没有的话，有一些人会用撬跟撬着直接敲，这样敲的话，我感觉始终都会伤齿电机和曲轴。这时候把齿电机稍微按回去，曲轴转到上支点，上支点就是曲轴的定位销，朝向活塞环这边。当然换链条的话，这个张紧器也得拆掉。我没有开放，但是拆掉这张紧器之后呢，我感觉要装回去，要先把那个凸轮轴上的齿轮螺丝先拆掉先。如果你把张紧器拆掉了，你拧这个螺丝，那个链条会跳齿，那个凸轮轴就会打转。很明显，这链条就是有一节一节的连接处有点间隙，导致它拉长了。装这链条呢，可以用条扎带，然后从下往上串。现在活塞已经在上支点了哈，现在只要这个齿轮的三角箭头对好钢头凸起的位置即可。如果稍微有点偏差，再拨动链条调整一下。现在上面齿轮的螺丝先不要安装，先把齿电机给装回去先。一定要注意齿电机这里有个 T 点，因为车主这个指垫也不是原厂的，我记得原厂都是铁的呀，没有这个指垫，那我直接给它上密封胶了。你们那边可能龙南的卖的比较好。现在呢，就把这个位置孔螺丝给拆掉，里面的 T 点如果在这个位置的话，就是活塞的上支点。现在再检查一下这点火的时间是否对好了，如果还差一些位置的话，再继续用一字刀把这个链条跟齿轮调整一下。这部车呢，我也不知道这设计是咋设计的，我总感觉它少一个孔，少了这个孔，我想转动一下曲轴怎么转嘛，而且又没有启动感。这个张紧器呢，这个螺丝一定要拧出来，让它复下位，因为链条是新的嘛，那个张紧器一定要收缩回去。这个弹簧装回去之后，这个张紧器就压到压条了，只要链条磨损一点，
这个张紧器呢就往里面顶，把那链条顶紧一点，这样设计才不会产生异响。现在拧这个螺丝就不好拧了哇，我只有进格档踩住刹车，不让后轮转，才能拧这个螺丝。再转一下后轮，看一下这起图转动的是否顺畅。然后这些多余的残胶用布抹干净。换了链条之后，是不是感觉安静一点了？这个张紧器螺丝弹簧不能忘记了哈，如果松了之后呢，是会产生异响的。但车主呢，他真的是爱车之人，有一些配件都没有坏，他已经提前买好了。本次换链条收费80。